想必不少小时候在农村里待过的孩子都记得村头大鹅的威风，当它出现时，那是满村的小孩都会赶紧逃走，甚至还会吱哇乱叫的哭。不过这厉害的动物遇到了大爷后，它都会体验到社会经验不足的狼狈。瞧瞧这只大鹅，在遇到大爷后它就凉凉了。只见大爷拎着大鹅就想要将其甩扔了出去，搞得大鹅这家伙毫无还手的余地。而在另一边的大鹅更加硬核，竟然敢徒手抓捕白天鹅。只见这位大爷就像是开了挂一样，在发现野外受伤的白天鹅后，他立马上前动手将其抓捕。此时的天鹅奋力挣扎想要反抗，但哪成想大爷却不肯放过他，抓着他的身体就想要将其带到岸边。此时的天鹅任由如何挣扎还是被大爷顺利制服。就在人们担心之际，谁知大爷接下来让人瞬间泪目。原来大爷在打捞上岸后就将其送往了医院诊治。这时人们才发现白天鹅早已身受重伤，好在有了大爷及时送来，这才让白天鹅幸免于难。天鹅，救我救救我，为啥搞得如此刺激。